哥哥们，在这2005年呢，位高权重的周公子啊，当时呢就结识了鸡西市矿区的一把杨涛了。那么你看，当时杨涛啊就给周公子透露这么一个消息，在鸡西横山区下边呢有一个红河煤矿，准备呢对外承包。那么你看，周公子和刘汉两个人呢，对这个煤矿呢可以说呀，哎是非常非常的感兴趣，就来到横山区这个红河煤矿了，先看一看，看看这个矿有没有承包的必要，然后呢再跟那个杨涛联系。你看几个人啊，在这个矿上转了一圈之后呢，当时啊，哎就过来几个人，几个小子彪形大汉嘛。就找到我这刘汉和周公子了。这边刘汉一看，哥们几个有事啊，怎么的？要包这个红河矿吗？刘汉这边一看，瞅瞅这几个人，刘汉当时就说了啊，有这个想法，我劝你啊，这个矿啊，你别包。我告诉你，这矿你包不了。有多少个外地的煤老板到这嘎准备着包这个回火矿，都被当地的我社会大哥呀腿都给打断了啊。据说后来呀都抬着回去的，哎，就开始吓唬上刘汉了。刘汉这边看看啊，那行，哥们，谢谢你提醒啊。没啥事儿，反正我就告诉你一声，一看你也是外地的，知道吧？这矿你包不了，就这么的。这当时周公子一看，那你们搁这干啥呢？我们也搁这干闲逛，没啥事儿。这不看你们你几个在这块看矿呢，提醒一下子。反正我告诉你了，你愿意包你就包，就这么的。这当时周公子和刘汉呢也就没吱声，两个人离开红河矿啊，就回到了这个酒店了。到了酒店之后呢，这周公子就跟刘汉说了：“这伙人呢，看来呀，啊，好像啊是咱们的绊脚石。”刘汉说：“那你看咱们是怎么办？”周斌说：“哎，没啥事儿。”不用搭理他们，他们不能影响咱们包矿的进程啊。下午啊，咱们就去面见这个杨涛去。那你看，下午啊，两个人呢就来到矿务局了，把这个资料啊就给了杨涛了。那么你看，当时呢，这杨涛啊也是对周公子和刘汉两个人呢也是非常非常的这个热情嘛，并且呢收了他将近的20个 W 的礼金。周公子和刘汉离开啊这矿务局之后呢，就回到了酒店。那你看，刚到酒店，矿务局啊当时有一个主任，这个主任呢姓孙，就和当地的大哥谁呢？哎，这个刘刚，两个人呢关系非常非常好。刚才在矿上提醒刘汉那伙人呢，就是刘刚的兄弟。因为他们要强行占有这个矿，所以说呢，外地的煤老板来了之后，都是用这套手段给吓走的。这边啊，这个孙主任呢，把这个消息啊，就给了刘刚了，说有一伙四川的煤老板准备呢要包这个矿。这当时这刘刚一看，妈的，这伙人啊，在这个矿上我已经吓唬下去了，不管用啊，看来呀，我还得啊，到这个酒店去吓唬吓唬。就这么的，带着兄弟啊，直接来到刘汉入住的啊，这个万科来大酒店了。这当时呢，就开始敲门，刘汉这边看说谁呀？刘汉的保镖邱德峰啊，把门就给打开了。你看，直接啪嗒一下，一个大片砍，直接扔邱德峰脖子上。邱德峰这边看，你们是啥人呢？啊，往里边走，往里走，往里走，直接就进了屋了。这刘汉和周公子站起来了，一看，我操，这不矿上那小子吗？刘汉这边一看，哥们儿，怎么的？什么玩意儿？怎么的？敬酒不吃吃罚酒，是不是？告诉你，这矿你不准干，怎么又跑到那个矿务局送资料去了？这刘汉一看，哥们儿，你看你这话说的，对吧？这矿这玩意儿，那就是大家包呗。那你不让我包，你啥意思？啥玩意没啥意思？啥意思啊？就不让你干，知道吗？告诉你，这矿咱要干去，听见没？带着你的资料，带着你的人，带着你的钱，马上给我滚！啊，保你平安无事，你可以站着走出去，要不然呢，得抬着，弄不好我都得给你火化了，化成灰抬走，知道不？这地方这矿是你能想干的吗？这刘汉这边一看，哥们，你这也太猖狂了吧！我就这么猖狂，知道不？你在一个机器，你打听打听，我叫刘刚啊，看看我是干啥的。刘汉这边一瞅说：“行，那我明白了。”哎，刘汉当时呢也没有啊跟这个刘刚这个团伙呢发生争执，为啥呢？因为周公子在旁边，你别把周公子给弄伤了。刘汉讲话，那我回去都没法跟周大老板交代呀，周大老板还不得扒了我的皮吗？就这么的，这刘刚带着人呢就走了。临走的时候就告诉刘汉了：“马上给我滚，听见没？啊，这个矿啊，你想都不要想。”这当时刘汉看了看刘刚，说：“哎，行，哥们，我知道了。”就这么的，刘汉他们呢并没有走。第二天了，刘汉呢就得到谁的消息了呢？就得到这个杨涛的消息了，告诉他们赶紧去把这个矿的具体事宜商量一下子。就这么的，这刘汉和这个周斌呢就来到我这矿务局了。你看这个消息啊，再向孙主任透露给刘刚了。这刘刚啊当时非常的猖狂，就给自己的哥哥刘立打了一个电话。刘立直接就指示他到矿务局啊去给这个杨涛点颜色瞧瞧，这么多年呢也跟咱们俩逼不不愣愣的啊，不服气，去给他的颜色瞧瞧。就这么的，这杨涛带着人呢，竟然冲进了矿务局一把杨涛的办公室了。刘汉和周公子正搁这谈生意呢，这门呢一脚就被踹开了。这杨涛看见刘刚进来也认识，杨涛直接就说了：“刘刚，你胆子也太大了，进屋怎么不敲门呢？什么他妈敲门啊？我没找你呢，我今天先跟他俩说完事儿，我处理完他俩，我再处理你。告没告诉你这个矿不让你干啊？既然还跑着干了，啪嚓就一下子，直接就给刘汉一个嘴巴子。那你看这一个嘴巴子，直接给刘汉的眼嘴角啊都给打出血了。告诉刘汉马上给我滚。那你看刘汉和周公子将何去何从呢？这红河矿他们有没有承包呢？老弟啊，下集给你讲述，给老弟点个小红心，故事嘎嘎精彩。